上周美股三大股指全面下跌，其中道琼指数的部分重挫了700多点，标普跌破了6000点。受到中东冲突的影响，避险情绪推升了原油跟黄金的价格飙涨，创下了新高和单日最大的涨幅。川普再次呼吁 Fed 降息，但分析师警告其关税的政策可能推高物价，使 Fed 陷入两难。美国正处于第5阶段的危机，及财政恶化，还有贫富差距扩大，资金即将耗尽，社会有崩解甚至是走向内战的风险。台湾方面受益于美中贸易战缓和和美商的拉货效应，外销的接单持续的活络，预期将对台湾的经济增长带来正面的影响。想了解更多内容，欢迎到我们的频道观看完整影片。